真侪人拢会坐高铁，这高铁车票即马要改版咯，未来变较大张，而且改做是扫 QR code 入车站。另外呢，前几天这高铁的自由座发生着这旅客互相泼水的事件，有人认为讲就是因为这自由座的位无够，大家才会起冤家。高铁表示讲，去年7月到今年7月已经增加87个车次，也讲这自由座就是有空位就会当坐。订坐高铁的民众拢知影这个感觉是个支票，不过对即日起高铁车票全部改版，新式 QR code 纸票会陆续来推出。新款车票除了这个发车的所在甲到站的时间会较大哩，就连价值门也较省电，每年会省超过10万度用电量。设计还不错，只是有点大张。车票全新改版，不过进前有民众为着抢自由座互相泼水的事件，也搁再互高铁自由座引发民众讨论。因为我觉得人太多了，多付一点钱，然后有座位可以坐。旁边也很多下班的，就是站着。对号座的话，我们会买那个，不会买自由座。有部分民众认为讲自由座争议甲高铁运营不足有关系。高铁讲对去年7月到今年7月已经增加87个班次，针对11月到12月年底陆运的高峰期，每礼拜6要实施短期的增班。自由座它本身为什么叫自由座？就是旅客可以有空位的时候就可以搭乘，我想它没有所谓更换位置的问题。那至于说自由座它的相关的管理，我想当天发生事件的时候，它其实自由座它并不拥挤，在整个安全的角度，在整个舒适的角度，必须台湾高铁跟所有的旅客共同努力。学者认为，高铁买这新世代列车要到2027年才有营运，短期内要大幅来提升运量，这是袂赴的。目前的容量不足，其实另外一个可能的原因是因为高铁我们本来设定的是一个中长程的一个运输的一个使用，但是现在有很多中短途，比如说台北到桃园、台北到新竹这种中短途的这个旅客，也使用高铁当成是它一个运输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工具，那这个也会影响到它长途运输的一个功能。学者讲，对着国内中底途的交通票价，因为差无真多，真侪民众拢会选择高铁，呼吁政府莫阁管制公共运输交通票价，才有做提升服务的水准，吸引中底途旅客来坐，才法度互代替甲国道的客运发挥因运输的功能。记者综合报道。